2021年转眼间已到了五月上旬。五穷月过了一周，以美股为首的全球股市依然尚算平稳。未应验年巡说的四月冧市，本周又有什么警号？美国全民皆股会否是升市水尾？一切皆宜小心。事实上，港股早已玩完。一意象，美股全民皆股股票占比创新高。美股散户除了全民皆股，还大胆借钱融资买入。三月投资者配置到股市的资金比例为 70% 左右，为三年以来最高。孖展额直飙8000亿美元以上。最新四月的统计更显示，美国家庭总体金融资产中股票占比攀升至 41%， 创史上最高纪录。根据往绩，这往往是冧市先兆。报道指出，在疫情期间出现了数百万个新开证券经纪账户，一些在过去一年中首次尝试买卖股票或期权交易的投资者不仅继续坚持，更加大投资。尤其许多投资者目睹股票强劲涨势，越来越喜欢持有股票。据美国散户投资者协会调查显示，三月投资者配置到股市的资金比例为 70% 左右，达到三年以来最高。美国金融业监管局的数据也显示，截至三月保证金债务余额，投资者从经纪商借钱用于购买证券的资金超过8000亿美元，创下新高。二意象，沽货指标逼近临界点。正当美股仍处于接近历史高位水平，华尔街越来越多研究报告警告投资者需谨慎行事。当中，美国银行表示，该行的沽货指标 Sell Side Indicator 已连续四个月攀升，相当逼近市场抛售的临界点。美银的沽货指标衡量华尔街策略师看好股票的程度，当指标飙升到 60.3% 以上，就出现卖出信号。包括美银全球研究的 Savita Subramanian 等策略师本周表示，沽货指标连续四个月上升，如今达到 59.4%， 为一三年新高。虽然还未释放卖出信号，但已经在闪烁警号。2007年5月沽货指标升至此水平后，股市回落 7%。 分析指出，投资者越来越兴奋是让该行对前景更谨慎的原因。疫苗接种、经济重启、刺激措施等大致已经反映在价格上。过去六个月来，大盘不曾出现超过 5% 的调整。然而，过去历年平均至少会出现三次这种程度的回调，超过 10% 的回调也已经14个月不曾出现过，而过去一年至少会出现一次这类调整。该行认为，股市现在还未触及沽出水平，预测接下来股市回报表现疲弱，但不至于沦为负回报率。 Subramanian 等预测未来12个月回报率只有 6%， 远低于全球金融危机结束时预测的 14%。 3. 联储局警告投资者应关注金融市场跌市快到。随着美股越升越有，美国联储局本周警告，不断上涨的股市、网络散户推动的投资以及对冲基金融资的黑箱操作，都构成越来越大的风险。当局警告，在疫情冲击下，办公空间需求降低，商业型房地产仍处于较脆弱的状态。受疫情影响，企业和家庭依然面临相当大的压力。当局又提到，包括近期股市的升势可能在短期内迅速逆转。社群媒体被证明有能力迅速堆高或拉低股价，以及对冲基金 Archegos Capital 爆仓显示出的风险管理问题，都被认为是新出现的担忧，并呼吁对货币市场基金进行结构性调整。报告列出，若疫情恶化破坏美国经济复苏，金融系统可能面临的潜在短期风险，资产价格可能会下跌，危及高杠杆的人寿保险和对冲基金、
货币市场基金可能出现集中赎回，而金融市场压力可能会与新的数码支付系统带来的潜在风险相互作用。联储局又警告，若是欧洲无法控制疫情，政府提供的支持不足以抵消负面影响，恐产生重大信贷损失，继而影响美国经济和金融体系。同时新兴市场的压力也可能蔓延到美国。四，神级分析员，如今投资经理没了应对通胀。论及跌市，有因恐是通胀达标，被誉为神人附体的摩根大通首席全球市场策略师 Marko Kalanovich 本周警告，职业生涯多数时间都在从通缩趋势中获利的基金经理，需要迅速转换方向，否则投资组合将面临通胀冲击风险。他说，如今很多投资经理从未经历过知识率、大宗商品价格、价值股或通胀率的大幅上升。过去十年间的配置大幅转向增长型 ,ESG 和低波动率风格等一切与通胀负相关的资产，让大多数投资组合易受冲击。三引号，随着新冠疫苗和政府刺激政策推出，去年11月以来再通胀交易如火如荼，包括塔柱美债息上升、周期性股票和小型股等。近几周来这种交易暂时演期息股，引起了人们对这股趋势会持续多久的争论。Kalanovich 敦促客户在全球经济重启过程中赶紧适应新趋势。他说，由于失业率居高不下，以及通胀率长达10年低于目标，各央行可能会容忍较高的通胀率，并认为通胀只是暂时的。最重要的问题在于，资产管理者是否对配置做重大调整，以体现持续通胀可能性的上升。三引号 ,Kalanovich 认为，随着数据继续预示商品和服务价格上涨，投资者将被迫从低波动率股票转向价值股，同时增加对大宗商品之类可以直接对冲通胀的工具的配置。他写道，这种趋势很可能会持续到下半年。根据摩通数据，专业投资者尚未完全接受通货再膨胀交易。以股票为例，计算机算法和对冲基金目前持股都低于历史平均水平。投资组合经理可能不会找住机会，而是会重新定位投资组合。市场流动性低，系统性和宏观基本面资金流，需要轮动或对冲通胀风险的金融资产规模庞大。这些因素相互作用，可能在明年对通胀和再通胀题材造成巨大影响。三引号五。美著名投资者回想起1970年代通胀要买金。事实上，全球经济开始复苏后，需求开始回升，许多原物料价格上涨，引发通胀忧虑。美国芝加哥地产大亨，被誉为楼市山姆大叔的私人投资公司 Equity Group Investments 创始人 Sam Sell 本周表示，这让他想起1970年代通胀，因此正买入黄金作为对冲。 Sell 指出，他不仅关注美国，还有其他国家印钞刺激的情况，质疑通胀是否如联储局主席鲍尔上周所称的一样短暂。他表示，通胀已四处可见，不仅只是木材价格高涨，而且是所有业务中都看到此现象。他续说，供应链瓶颈正在推高价格，这使人想起1970年代。他坦言，在其投资生涯中，一直在谈论为何要持有没利息但有储存成本的黄金。然而，当看到货币贬值而不知何去何从时，他的反应之一很自然就是购买黄金。对于化石燃料投资，他认为，目前油气价格尚未反映出发生中的风险。无论是电动车崛起或是气候变迁等，几年前我认为风险回报率适当，随着政党轮替显然变得不合适。三引号六，亿万富豪 Cooperman 通胀来袭，联储局明年加息。除了楼市山姆大叔外，著名投资大师
与股神巴菲特相识于微时的 Omega Advisors 创办人 Leon Cooperman 本周也认为，节节攀升的通胀将迫使联储局明年加息。现年78岁的 Cooperman 指出，市场将对联储局在2022年某个时候加息感到惊讶，又指目前存在泡沫的是债券市场而非股市。他的家族理财室 Omega Advisors 曾是一家对冲基金公司，他从2018年起停止管理客户现金，并将其转变成为家族理财室。此前年化回报率达到 12.4%， 他当时以创纪录的高价归还了投资者的资金。七、金融危机正酝酿，巴西经济失控预演全球滞胀。上述著名大师的忧虑不无理由，皆因疫情下各国央行打着救市旗帜狂印银纸，苦果逐步浮现。金砖五国之一巴西似预演全球经济危机，剧本是通胀首先失控，然后央行局提速加息，经济再崩溃的恶性循环。不堪的是，巴西作为全球资源及农产品出口大国，如今受疫情所困而产量大降，正好预示超级通胀迫在眉睫。就在其宣布加息后，钢铁原材料铁矿石价格创新高，大豆、小麦、玉米价格逐处逾8年高位，全球经济恐滥炒绝非杞人忧天。南美最大经济体巴西周四、六日将基准利率上调 0.75 厘至 3.5 厘，上次加息是今年3月18日，当时为6年以来首度调升，幅度同为 0.75 厘，即不到50天内累加 1.5 厘。央行更预告，下月还会加息 0.75 厘，并重新计划局部撤回刺激计划，以压抑通胀。回看当地三月消费物价指数 CPI 按年大升 6.1%， 经济学家估计接下来会高见近 8%， 意味通胀有失控苗头。由于经济受疫情困扰而停滞不前，陷入了滞胀困境。滞胀是指在经济增长停滞乃至倒退期间，通胀仍不断升温，意味民众面临百物腾贵而收入减少之苦。若是以往，巴西经济受创未至于祸及全球，但今次叠加疫情失控使劳动力大减及天气不理想，令这个世界最大粮食正出口国打乱环球食品供应链。近期全球粮价急升与该国状况脱不了关系。据联合国统计，巴西于2018年粮食净出口额为 621.41 亿美元，为全球最高。巴西出口粮食种类涵盖了谷物、蔬果乃至肉类等不同种类，对食品供应链的影响更为广泛。分析指，粮食涨价潮短期内不会结束，更可能预示超级通胀蔓延全球。追踪九种农作物走势的农产品现货指数，目前已升至2013年以来新高，为食品需求旺盛，最终成本相信要由消费者承担。适逢全球经济活动重启，加上美国夏季烤肉所带来的需求刺激，未来一段时间粮价仍会继续猛涨。全球最大农产交易商亚切丹尼尔斯米德兰 ADM 行政总裁 Wayne Luciano 坦言，需求至今仍未见回落，所有东西都变贵了。专注农业信贷业务的美资银行 CoBank 策略及研究部主管 Dan Kowalski 形容，现况相当罕见，因食品价格升势相当全面，几乎所有东西都有利可图。他直言，就基本面而言，至少在美国，没有任何理由导致需求下降。删引号，随着万物齐涨，加上巴西货币雷亚尔自去年一月以来对美元大贬近 40%， 单是今年首季也达 9.8%。 数据显示，以本币计，截至3月底止12个月食品价格飙 55%， 大米急涨 64%， 燃料更升近 92%。 该国情况恶化，使市场忧虑其粮食及资源会向全球输出通胀，导致环球也迈向滞胀危机。
当中又以中国为首的粮食正进口国尤其高危。为中信证券认为，由于内地经济增长动力仍在，三月各项指标有非常显著的改善，情况相对可控。鉴于俄罗斯及土耳其也于三月加息，故分析忧虑巴西似在预演新兴市场完美风暴。尤其美国财长耶伦近日突然提到加息，形势变得更复杂。八，无视联储局安抚，美通胀预期升至13年高位。事实上，当每个政策制定者和市场预测者都加入对通胀的辩论之际，拿出真金白银的市场参与人士将一个衡量预期通胀压力的指标推升至近13年高位。本周三5月5日，五年期盈亏平衡通胀率突破 2.7%， 创下2008年7月以来的最高水平。衡量服务商支付价格的一项关键指数连续第三个月攀升，也达到10多年来最高水平。价格持续上涨可能进一步加剧人们对整个经济领域通胀压力的辩论。对大宗商品价格变化较不敏感的10年期盈亏平衡通胀率周三也升至多年来高位。不过，长期盈亏平衡通胀率低于短期，表明债市对于更远期通胀的担忧不再那么严重。对于美国通胀方向的猜测正在达到高潮，随着全球经济的重启，所谓的通货再膨胀交易主题近几个月颇为盛行，直至最近几周才稍有停歇。与此同时，人们开始激烈争论通胀压力是否真的会兑现。联储局一再表示，近期通胀压力升温只是暂时现象，但许多市场人士却不以为然，尤其是当大宗商品价格飙升，且供应短缺加剧的情况下更是如此。荷兰合作银行策略师 Richard McGuire 表示，盈亏平衡通胀率的上涨反映出市场被不确定性笼罩。虽然决策者信誓旦旦保证通胀率上升只是暂时现象，但投资者还是担心疫情过后将迎来巨大通胀压力，不确定性占据了上风。九，莫德纳 CEO 警告病毒不会消失，未来半年将爆出更多变种。除通胀威胁外，新冠肺炎的演变也是股市逆转的重要因素。美国药厂莫德纳 Moderna 行政总裁 Stephen Bancel 本周表示，除了发布疫苗为其带来17亿美元的销售额外，同时预警由于病毒不会消失，需要加强疫苗接种。Bancel 表示，疫情继续在全球传播，人们可能需要加强两剂新冠肺炎疫苗的注射。随着南半球进入秋冬季节，预计未来半年将出现更多变种病毒。南半球包括非洲、澳洲、南美大部分地区和亚洲部分地区。 BioNTech 创始人 Ugo Sahin 本周也称，由于印度等发展中国家在疫苗供应相对稀缺的情况下感染病例激增，意味新冠肺炎大流行将继续蔓延至2022年中，这有别于他早前预期今夏回复正常的预测。他说，我们需要确保全球各地都有相当高的疫苗接种率，否则没有人会是安全的。只有当全球都实现群体免疫，疫情才会结束。删引号。十，巴菲特预告巨企洗牌潮，觅新股王，睇贝索斯教路。最后想分享的是，全球电商一哥亚马逊上周公布了亮丽业绩，股价再创新高。歹歇创办人贝索斯坐稳世界首富席位，这只股王在过去逾20年为投资者带来了丰厚回报。刚好股神巴菲特在巴郡股东大会上坦言，未来大型企业排名会洗牌，觅潜在股王有难度。那么贝索斯过去的讲话会否为投资者带来启示？股神还有什么劝告？巴菲特预告巨企洗牌潮。股神巴菲特投资旗舰巴郡一年一度的股东大会在过去周末举行。现年90岁的他和97岁副手芒格用了近4小时回答股东提问。
涉及多项投资者关心的话题。以下逐一细读。减持 Apple 或属错误。苹果公司 Apple Inc. 股价去年累涨逾 80%， 跑赢亚马逊和 Facebook 等其他科技巨头。然而，巴郡早前披露，去年第四季减持 Apple 逾5700万股，持有的股数较去年第三季减少 6%。 随着 Apple 业绩对半，巴菲特于股东大会上坦言，减持 Apple 可能是个错误，还说芒格也觉得那是个错误。巴菲特赞扬 Apple 是超卓的公司，舵手库克在创意方面可能不及前任乔布斯，但乔布斯可能在很多方面也不如库克，认为库克是他见过最掂的公司管理者。又称 Apple 产品对人们的生活不可或缺，而且利润高。他续表示，因巴郡回购了股份，使股东持有的股票升值了。提到减持 Apple 可能是个错误，据巴郡首季业绩显示， Apple 仍是最大股票持仓，价值1109亿美元，约8.6万亿港元，为较去年第四季的1204亿美元为少。巴郡自2016年底以来，累计投入了310亿美元买入 Apple 股份，持有至今账面获利甚丰，航空股仍不想买回。巴菲特去年另一个瞩目行动是对美国主要航空公司，即达美航空、西南航空、联合航空和美国航空的持股清仓，及后该些股份不但没有大跌，更受惠于美国政府的纾困措施及大市回升，成为反弹得最劲的板块之一。巴菲特为此辩护，称在当前环境下仍然不想买回航空股。他说，去年沽货是为了打救航空公司，因为如果他仍然是股东，航空公司未必能轻易获得政府援助。如果有一个非常富有的股东持股 8% 或 9%， 这些航空公司的结局很可能截然不同。他续指，由于商务旅游的复苏仍迟缓，航空需求可能难以回复到疫前水平，并指巴郡仍间接持有大量航空业相关资产。副手指 Bitcoin 呕心，虚拟货币一哥比特币 Bitcoin 价格狂飙，曾多次抨击其没有价值的巴菲特，今次开玩笑说，如果批评他，可能会激怒比特币的拥有者。删引号。副手芒格则继续狠批这种虚拟货币令人作呕，而且与人类文明的利益背道而驰，又指比特币是凭空创造出来的，是犯罪分子的首选支付手段，称不喜欢 SPAC 模式。巴郡未有乘去年股市大跌而进行并购，令不少投资者费解。相反，特殊目的收购公司 SPAC 成为新热潮。巴菲特又没有作出即时反应，他在股东大会上坦言，不喜欢 SPAC 的运作模式，特别是大部分需于两年内找到并购的对象。他续指，当达成交易， SPAC 的管理者一般会透过私人投资获利甚丰，这亦会导致潜在收购对象的价格被推高，削弱巴郡作为买家的竞争力。 Robinhood 具赌博属性，对于早前的散户抱团浪潮，尤其是 GameStop GME 事件，巴菲特称，涉及的交易平台之一 Robinhood 已经成为过去一年或一年半股市赌博属性的非常重要组成部分，吸引了很多想要赌博的人。这种软件没有违法，但谈不上道德。他劝告散户别把股票当成赌博。芒格主张持有巴郡。对于未来，巴菲特认为30年后市值最大的企业名单可能面目全非，难以知道哪家公司跑出，故他建议一般投资者可简单地投资于追踪标指的被动指数基金上，从不建议买入巴郡，以避免派内幕贴士之嫌。芒格则主张持有巴郡，因巴郡的业务和投资平均较佳，看到显著通胀压力。随着万物齐涨，投资者关注到通胀压力升温。巴菲特表示，看到显著的通胀压力，以房地产领域为例，
钢铁成本大幅上升，影响了巴郡的住房和家具业务。他俗称人们口袋里有钱了，会支付更高的价格，这不会停止，几乎是一场购买狂潮。贝索斯揭秘怎觅新股王，提起股王，亚马逊必是其一。该公司上周披露，首季收入高达 1085.18 亿美元，相当于平均每分钟进账 83.73 万美元，约653万港元，较股神巴菲特爱股苹果公司 Apple Inc. 还要多。由于该公司创下连续两季收入超过1000亿美元的佳绩，刺激股价上周急升，市值再创新高，达1.8万亿美元，成为仅次于微软和 Apple 的全世界第三大市值公司。据美国杂志福布斯实时数据显示，贝索斯的身家进一步攀至2014亿美元，约1.57万亿港元，远远抛离排行第二的法国奢侈品牌 LVMH 总裁伯纳德，以及位居第三的 SpaceX 创办人马斯克。适逢巴菲特周末坦言，未来30年全球大型企业排名将会洗牌，若投资者想发掘未来蓝筹，不妨看看贝索斯过去逾20年的言论，回味股王是怎诞生的，创造长期价值及顾客至上。亚马逊成立于1994年，当时只是一家在网上开始卖书的小公司，到1997年上市时，收入仅 1.47 亿美元。但经过多年来发展，商品走向多元化，第三方销售平台 Marketplace、 高级会员 Prime 及亚马逊网络服务 AWS 三大业务支柱相继诞生。到去年，公司营业收入已高达3860亿美元。在过去的26年，从一粒种子长成参天大树，是成长股的典型代表。至于该企如何成为成长股，公司在每年年报发布之时，贝索斯都会附上一封致股东的信。这些信在很大程度上揭露了公司疯狂成长之谜，那就是多年来秉持创造长期价值及顾客至上的信念，着重长期决策与别不同。正如于1998年公布，回顾1997年公司表现的第一封信，贝索斯直指，其衡量成功的标准在于公司为股东创造多少长期价值。这种长期价值将透过拓展及巩固公司的市场领先地位而得到实现。市场地位越领先，公司的商业模式则越发强大，并转化作更多的收益、更强的盈利能力及更高的资本周转速度。由于公司强调长期胜于短期，他不讳言，公司也许会做出与某些公司不一样的决定，牺牲短期利益准客户批评。回看逾20年的信，贝索斯几乎每年都在信中强调长线思维及以顾客为中心的重要性。例如在2003年的信中，他解释在打造客户体验过程中如何运用长期思维。信中提及，亚马逊平台成立不久，就允许客户对商品作出评价。当时公司遭受很多第三方买家的反对，因为客户的负面评价将会影响销售表现。贝索斯认为，一些负面评价或会改变顾客某次的购买决定，短期令公司失去一些销售，但长远却有助客户作出更好的购买决定。透过提升客户体验来扩大销售，有利于公司发展。凌少赞一点也要获信任。他指，公司的定价策略以赢取客户信任为首要任务，而不是短期利润最大化。即使每件商品会赚得少一点，但持续的信任会使公司售出更多的商品，利润总额最终会得到提升。故对所有的品类实行低价策略，而从长远来看，客户的利益与股东的利益是一致的。删引号，自由现金流较每股盈利重要，上述的道理或老生常谈，除了一般投资者要留意外，他过去逾20年也不断提到一个重点。他认为，
要评估一家公司的财务状况，最终指标是每股的自由现金流，而非每股收益。他解释，利润不能直接转换成现金流是无用的，股价应是未来每股现金流的折现，而不是每股盈利的折现。因此，投资者必须留意未来蓝筹是否一家能产生积极现金流的企业。两个薄饼原则重视效率。另外，贝索斯在管理方面也有独特的心得。他提出了两个薄饼原则 The Two Pizza Rule， 意思是认为不论会议还是工作团队组成，都不应该超过两个薄饼能喂饱的人数。这不是为悭钱，而是为了提高效率。分析指出，贝索斯企业经营有成，与他高度讲究效率有重要关系。他尽量缩减不必要的会议和与会人数。